你以为这是最强悍的怪兽吗？不，宇宙最暴力的究极生命体才刚刚现身，它是切布尔星人与究极生命体融合的黑暗路基艾尔。沉睡百年的黑暗路基艾尔终于复活。几天前，打刺星人被操控后，力量得到强化，与银河战斗中不小心被银河打掉控制器。清醒后的打刺星人立即解除战斗状态。由 PG 基地的长官见此情景，趁机威胁亚里莎启动维克特利加农炮。亚里莎不敢违抗命令，只见他扣动扳机，加农炮对准打刺星人，一股剧烈的强光席卷四周。银河启动奥特屏障抵挡，这才解除危机。而打刺星人也被加农炮送去西北。小光等人集合时，队长说，由 PG 基地里所隐藏的近段武器维克特利加农炮的威力十分恐怖。当他知道维克特利水晶蕴藏着强大能量的时候，神山长官已经着手研制武器计划，自己想要阻止已经来不及。但如果人类能成功拥有维克特利水晶的力量，那么人类确实可以依靠自己的双手对抗敌人。小光突然想起长官说的话，地球难道不该由我们人类自己来守护吗？他说，的确，只要有维克特利加农炮，或许就不必再依靠奥特战士的力量。话音未落，小翔听到他如此支持加农炮，十分生气，便因此和小光决裂。很快，小翔来到基地与长官谈判，不料却被长官偷袭绑了起来，并从小翔身上搜出谢帕顿玩偶，这正是长官一直要找的东西。接着他利用谢帕顿开始提取维克特利水晶高次元能量，巨大能量的输入就像你手机的闪充一样。只见长官露出满意的笑容。小翔说，曾经发生过的千年纷争，就是为了拥有维克特利水晶那无比巨大的力量，人类才争得你死我活。话音刚落，突然警报声响起 ，CE 地区出现巨大怪兽，它是曾经击败过奥特战士的宇宙恐龙超级之盾，它正朝着基地方向前进。几人开始兵分两路，小光往现场阻止怪兽，有野留下掩护小光。队长跟豪气去救小翔，看到怪兽正在接近，长官马上命令下属启动维克特利加农炮，随后命令亚里莎准备射击。小光赶到现场，随即变身超级融合银河奥特曼，与超级之盾展开对战。没想到这只怪兽如此牛逼，一个瞬移侧踢将银河打趴，接着抱着银河做肉盾。亚里莎面临艰难抉择，可长官根本不管奥特战士的生命安全，逼着亚里莎发射加农炮，然后拿着枪威胁亚里莎。亚里莎说，需要牺牲他人来换取和平是不道德的行为。此时，豪气跟队长赶到基地，亚里莎趁机抢过长官手里的枪，带着小翔一起离开基地。银河这边借用泰罗奥特曼变身银河斯特利姆形态挣脱束缚，随后启动宇宙英雄奥特曼的力量斯派修姆光线。只见光线被怪兽尽数吸收，利用光线反击银河，银河重创，胸前红灯闪烁。见此情景，长官想要自己发射加农炮，不料加农炮竟然没有反应，原来是系统失去控制。加农炮所吸收的能量远远超出人们想象，再这样下去，炮台很快就会爆炸。长官这时才惦记起奥特战士，而此时切布尔星人早已盯上加农炮的能量，他将沉睡百年的黑暗路基艾尔复活，将其传送到地球。接下来，人们即将面临更大的灾难。银河这边还在坚持苦战，被超级之盾打得连连后退，但是奥特战士的精神就是绝不认输，他将怪兽推出5米远，顺势再来个过肩摔，但很快被推翻在地，起身又被重拳击飞100里开外。小翔看到小光如此奋力保护地球，之前的误会也随之消散，他掏出变身器变身超级融合维克特利奥特曼。看到同伴前来支援，小光露出自信的笑容。小翔启动奥特武装 EX 雷德王重击，与怪兽的大招打了个平局，接着抡起大锤子却被轻松躲避。怪兽这招瞬移确实厉害，两奥合力都不能伤其分毫，维克不得不变换武装艾雷王扫尾，将2个大钳子紧紧捆住。此时银河突然静止，意识里的泰罗跟他说，虽然这家伙不怕光线，但是有一种能将奥特兄弟的力量合而为一的最强招式。很快，银河马上融合奥特兄弟的力量，将众奥特兄弟合为一体，蓄力发起必杀技之宇宙奇迹光线，成功将宇宙超级之盾送回老家。眼看怪兽被消灭，伙伴们欢呼雀跃，地底的人们也是笑容满面。超级之盾最终变成玩偶，由 PG 队员终于又聚在一起。此次战败，切布尔星人也是在意料当中，不过这次他准备自己上场。只见加农炮突然大肆吸收能量，有也检测到有一个巨大的生命体正从天而降。切布尔星人降临基地，他嘲笑人类的愚蠢，竟然将无法控制的力量当作武器，说着便将长官等人遣送出基地。有也说，生命体在不断吸收水晶能量，失控的加农炮和基地正在快速的融合，真正的王者出现。泰罗告诉小光，那家伙是被觉醒的黑暗路基艾尔。随后，切布尔星人出现，他说，让你们见识一下宇宙最强的肉体和宇宙最高智慧化为一体的究极生命体，其名为维克特路基艾尔。危机时刻，小翔和小光立刻变身，两奥帅气登场。片刻过后，此战是人类最绝望的一次，队员们也纷纷受伤。接下来两奥又要如何对抗如此强大的对手？我是小影，关注我，下集更精彩。